我说你有什么梦想不？啥梦想我听不懂你说的。我说的你有什么梦想不？我有啥梦想？吃饱饭就行了。啥梦想都没有。梦想就是吃饱饭，没有别的梦想了。房子没有啥。最想吃的东西是什么？我吃啥？我这有的吃个家常饭，馍菜好了。别的不想吃，就吃饱饭就行。啊，吃饱咱吃好的吃挺饭吃不起啊。那你跟我说你想吃啥？想吃啥呢？啊，你想一个东西，大胆的想。我可不能。你又说一个。啊，烧鸡啊。啊？烧鸡啊。反正不想吃啥了。就想吃个烧鸡啊？啊。你吃过烧鸡不？我吃过。啥时候吃的？啥时候今年了？我这买零钱就买的。就想吃个烧鸡啊？哦，放这个啊。还有什么梦想吗？没有了。那行，大爷，你搁家等我啊。我谢谢了啊。没事。谢谢了啊。没事，大爷，你坐。好啊。好啊，你可等我啊。好啊。香吗？香，真的好吃。好。你那能行好啊？我可谢谢你啊！我那能好啊！我那你，说不你能好的。